大家好，我们在使用空调的时候，经常遇到这种情况，就是有时候啊，我们的遥控器找不到了，或者是遥控器出现了故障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如果要想打开空调啊，就有一些麻烦。对于这些柜机来说呀，还好一点，因为柜机这儿它有一个操作面板，既可以开关机，又可以调整温度和空调的运转模式。而对于这些挂机呢，就很麻烦。因为挂机啊没有操作面板，但是呢也不是不能打开，这就需要我们首先打开这个空调内机前面的这个端盖，然后呢一般呢是在这个空调的右侧呀有一个小孔，在这个小孔的里面呢有一个微动开关。这一台空调呢它有两个小孔，但是它这个微动开关啊是在上面这个小孔中。我们只需要用一支铅笔或者是用一根筷子，然后呢进入到这个小孔中，轻轻的按动一下，这个空调啊就打开了。打开之后呢，它会自动的设置到你关机时的那个状态，但是呢你想调节温度以及风量就调不了了。下面呢再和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遥控器如何判断它的好坏。我们按动遥控器的时候，它发出的是一种红外线，这种红外线啊用我们的肉眼直接观察是观察不到的，但是用我们手机的摄像头啊就可以捕捉到它的红外线。我们每一次按动这个遥控器的按钮，它的红外线呢就会发射一次。通过手机的摄像头，我们就可以看见这个红外光。如果能够观察到这个光线呢，就说明这个遥控器是好。如果观察不到这个红外线，很可能这个遥控器就是个坏的。这个时候呢，就需要我们首先换一下电池。如果还是不行的话，就只能更换遥控器了。